காலியனாயிருக்கா?圣地不容外道。 是鬼，这么多年，我日日为你诵经，可你还是要索我性命吗？你有岂会知我动手时是何等心痛？你积怨毒未消。 佛慈悲，便再超度你一回。 Thank you.
药就是药，无可救药。冤有头，债有主，哪怕遁入空门也无法解脱。不是，请则不信。妖孽退散。
世人总说人妖殊途，再见到他我才知道，怕妖的人比妖更可怕。很久以前，我与金蝉子还是同门。他是个认真的人，看不得灵山从来祥光瑞霭，山下却遭着苦困天灾。他说，凡诸众生皆有慧根，何以只有你我高高在上，其他人就只配磕头烧香？我说，因为他们不如你我。后来他犯了大错，重入轮回，又收了几个徒弟，可结果如何？徒弟死的死，逃的逃，连他自己也躲了起来。要我说，这些去取经的都是废物，信什么狗屁如来，不如我自己来。既见未来，为何不拜？
阳金火法。坐着大包正是为迷途之准备，你且进去误上一误。也被那老贼抓到了，这大包比以前邪门多了，竟养出了此等厉害妖物。估摸老贼借了大师兄的道行，把这破袋子又缝补了一番。一起上，先杀出去再说。
对，就是这样，这才是你。小侄子，撑住，莫丢了神智。来，我让你杀得更畅快些。何来极目之境，只有你。
地，破城告密。将成神马，早先拐了我的宝贝下界，又借大圣之力把我的后天袋儿变成了销魂夺魄的邪宝，还化作我模样，假我之名诓来了许多旧仇，一心逞能报复。哎，大肚皮，我早该猜到是你。恕罪恕罪。哼，
管你一次我信，管你两次猪都不信。我也不信，谁知这孽畜胆子这么大。我本要亲自收他，不料两位施主先到，不能，你自是福大命大，而他年纪轻轻竟如此了得，这回或许没看错人。莫讲这些不帮衬的话，你那黄眉小儿失足淹死是小，大师兄的东西若是丢了，再找寻起来就难了。你那九齿钉耙且借我用用。
师兄此番下界倒是去了好久。说人话，这回我又赢了金蝉子。祸乱人心，道果为因。师兄如此执着输赢，可笑可悲。若不能赢，还仗什么因果人心？石猴不过自封齐天，那四庆童儿却敢自立宗庙，自封世尊。亏得你佛心坚忍，勇猛无惧，竟抵住了他的引诱。那些个星君魔将、高僧大能，一个个乱了性情，坏了道心，真是因为放不下心中的偶像。你一路迎霜冒雪，可曾嗅到使人痴心破灭的味道？